译者王涵平台南报道。庆祝儿童节，南市休闲农业发展协会串联台糖新营铁道文化园区柳营乳牛的家共同策办同乐会，多处合法农场也提供优惠方案。同乐会招待儿童免费搭乘台糖五分车畅游全台最长怀旧铁道，乳牛的家所在地八老爷车站举办农特产品展售 DIY 及消费抽奖活动，每日送出奖项有儿童扭扭车、脚踏车、小木马、滑板车及竹蜻蜓童玩，奖品丰富送完为止。活动期间自4月4日至4月7日止。协会串联南市走马濑农场、南园休闲农场、大坑休闲农场、台南芽庄休闲农场、春园休闲农场、仙湖休闲农场、吉园休闲农场、驿站香草园、关子岭开心休闲农场及七股区西南休闲农业区、南西曲梅岭休闲农业区、左镇区光荣休闲农业区联合推出儿童节连假期间平台糖新营铁道文化园区乘车券票跟可享各厂区活动优惠方案，活动期间自4月4日至4月8日止，共计5天。除了农场之外，东山山区目前龙眼花海相当壮观，获选台湾之光百叶达人的东山东乡猫咖啡馆业者林振龙表示，东山的山景、花景、花香适合亲子同游，以悠闲漫步体验的方式最佳。到东山喝咖啡之外，也可品尝东山知名的小吃。